哎呦，不要肥，不要吃饭哈。我说哈，我还要发痴哈。哎呦，哎呦，瓜婆养肝肠的还不会。哎呦，这我狗崽子我啷个打针嘛？哎，我一个男客家带娃儿，那就是狗皮儿塞黄豆啊，也吃不通啊。哎，你咋的？哪个千万行不得哈？哪个行大要出大问题啊？哎哎，那个就咋？哎呦，狗东西，我跟你讲，一点眼水都没得啊！我是一滴啊，我哪有那些设备嘛？